哦，哎，真的呢，有人从蓝色变绿色呢。对啊，泡芙叫一短变了，哇，变红变冷。那八哥啊，小雨好讲会很喜欢哎、欸，因为小雨不喜欢红色，是不是？粉红色。对，为什么？大家好多人都降等。哇 ，no no， 你在冲啥？在调什么东西？是不是？他会不会是在改什么？更新什么、啊？我重整完，想说看一下我的等级。哇，你挂掉了。我的聊天室看不到，然后 error 了。你们不要重整哦，不要重整哦。哎，聊天室记得不要重整哦，重整现在会爆哦。重整就会爆哦。哎、欸，真的。刚打开你们，他说是那个数据皆空，嗯，不要整哦，你们不要整哦，真的只能来看我的台了、哦嗯。可是他们说好像重开又好，没有重新走，要重整啊？不要重整，不要重整。好了，可以走了，出发喽！等一下，我要传过去，重整就跟你讲网路异常。哎、欸，我传中就只要一等哎、欸，好，重整就好了。你也太近了吧！来了 ，Hello， 原来是走旁边的、啊。嗯，我家最近啊。可能有人骇客想要自己偷改自己的那个等级之类的吧？我猜。太无聊了吧？超无聊、欸。修改数据这样吗？哇，就不用花钱就有一百等，有没有？或者什么那个要谁的粉丝团啊？好了吗？都来了吗？还没，等一下，我没有远程的，我都近距离。我都近的啊。啊，玻璃瓶，对，我忘记做玻璃瓶了，我去拿。我捞了，我捞了，我来。好，粉丝捞。说登录的，你认真？他跟我说我登录失败哦。那。Serious？ 哦，账号被清空。Are you kidding？ 你认真？哦 ，No No， 怎么了？不要说一切重来哦。中间龙其实是 BOSS， 有没有？嗯哼。打完中间龙之后 ，No No 就爆了。多试几次就可以哦。你如果成功登录完就变回来了，是不是？啊，被攻击了吧？我想。嗯。啊，被可能是、嗯、他可能跟那个中金龙是连体的那个系统，是啊，喷出等级了，啊、哦，恢复了，嗯，团团，你这样看着前面然后去调哦，你不怕等下安德冲过来揍你哦？啊，对哈、哦，没有想那么多，忘记了，不要飞，怎么了？不要飞了，哇塞，这个挖掉是。流体的中介水中介珍珠哦，流体液态化的吗？对啊，这样子啊，使用能量枪之类的吗？哎呀，哎呦，钻石哎、欸，哈，你在说我吗？我听到一个很特别的声音，哇，我用激光枪啊，哦，嗯，我不逛了，我要回去了，我们在等重招龙了哦，快点哦。陈昭龙，你认识哦？重昭龙，重新昭龙、哦哦、我们在等陈昭龙咯。出去！别在乱射箭矢，哼，差点回不来。哈哈，拿一堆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没事没事儿，没事。嗯，不好呛。其实蛮好玩的嘛。嗯，一直被顺吗？不是啦，一直被顺。哎呦，我刚怎么被受伤？哦，顺走了。被受伤，被受伤，被受伤。我刚怎么被受伤？你的背受伤了。对，你的背受伤。是我刚明明是敲你正面。哦，你敲我正面啊？还总是背受伤。哇，我的、欸、看到这熊猫，我们很喜欢啊。你是说我家里那只吗？超可爱哎、欸。对啊，好可爱哦、喔！你怎么雕的、啊？雕的。
你不是用雕刻的弄出来的？就雕出来的啊。哎，拼图啦，也不是说它是从大的雕到小的，是把大的打成碎片，然后从小的开始雕起来。为什么大家说 NONO 爆了，可是一在聊天室打字啊？是？对啊。啊？他是只能打字不能看。我是连登录全部就被登出来。啊、就他说抽多登几次来，相信这300多位新的观众应该是想看他们。来来来，我用监视器画面视角来拍他们。监视器，不是、啊、你们都知道会当掉，还去重整他，你们这一条老呀。哎呀，陈昭龙是我班班倒哎、欸，哇，我也想被当掉一下。感谢蓝皮。他们是有人只能打不只能看不能打字啊，哦、嗯，所以才会想要重整，然后重整就更惨。对，为什么想不开？要招了，你们要来吗？招龙来喽！啊，哈基不是还没来吗？哈基不知道在哪里、啊。我要去打吗？你不是说怕那个枪会射到你们？你就拿近战武器就好了，你不要拿那个会打到队友的枪哦。你在那边，你在那里啊？那我可以拿枪吗？我等一下就先射你快好了，突然是开始挖黑曜石了是不是？没有，我是想说看会不会挖、欸、对，好多黑曜石哦，我要做大板黑曜石，直接去我那边做就好了、啊、对耶，我干嘛挖那么累干嘛那么累干嘛，你这个还要挖，我那边一盒就12颗，那要挖这个吗？那个你没有养蜜蜂的话就不用了，只是没有，只是纯粹想破坏它而已。你会受伤啊？我会受伤，被蜜蜂咬。嗯，感谢蓝瓶，感谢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蓝瓶中间有活化水晶诶、欸，有啊。啊，对啊，我一开始本来就是要下来这里挖的、啊哦，但是没想到龙这么晚才打、啊。嗯、哦，好多哦。我也想说活化水晶。我怎么恶心了？谁乱扔东西？嗯我是刚才踩到这个东西吧？刚好有人射特殊剑士，对啊。耶、欸！我看到药水剑的样子，我也有看到药水剑啊。我一直看到东西射出来。嗯嗯，对我也有哎、欸。繁星在旁边啦、啊。我在哪里？怎么了？因为我们地图上看不到你，你在杰克旁边啊，我没隐形啦，我没隐形吗？看到你啊，哎、欸，我觉得可能显示 bug 了，因为我也没看到你，我也没看到哎、欸，对啊，应该是连告示牌都没看到吗？嗯，都没有，那对啊，显示 bug 了，那就不是我问题啊，嗯、是我的问题，好，我重开，可是怪都看得到哎、欸。就是伺服器的显示问题，哎、欸，会不会我重开之后换我爆掉啊？会吧。感谢梦梦，不是梦梦啦，梦梦，梦梦，梦梦是谁 ？NONO 是。哦，对啊，你们跑到 YT 说 NONO 的东西，这样子很不尊重 NONO。哈？讲反了吧？等一下。好像不尊重 YT 哦。然后重整之后变这样。嗯啊，默默姐姐，你们也会飞一飞就传到地板上吼？会，不会啊？会，你是头会顶到天花板。我说有时候飞一飞，我就被埋在地底这样子。刚刚我不会，我就是飞到一半，突然团团要传我，就卡在地底。哦，繁星出现了。嗯，果然是伺服器显示问题。嗯，等我一下下，所以我要去东界才把传你们了、啊。对，对啊。你没有点指路石吗？有。哦，好，我先放喽。好，两颗。哦，这个也有姿势，好扫一下。剩他记得，等他记得，我再放最后一颗。哦，要4颗哦。对啊，要4颗。有一个那个网络上是说两颗加不知道什么东西就可以那个。以前两颗加什么？一趴头。他把两颗加两桶水是还是什么，他就可以了。是哦，我不知道自己的 bug 他进来了，我到了，好、魔幻舞台，真的蹦魔
魔幻舞台，我们可以这边边弄边打。对啊，他有办法？对啊，有办法吗？还是这样会坏掉？知道、欸，打得了吗？啊，好，不要啦，等他那个好了啦。啊，等他重启吧，不然坏掉。都只想玩快乐的呀。龙回来了吗？哦，中介在临。我要先扫龙。啊，扫龙没有用哦。啊，好烂哦。好了，打掉，打掉，打掉。扫兵扫龙兵扫哦。快点！来！快点！怒龙袭啊！我先把旁边的水晶全部打掉。哦，这水晶炸人其实蛮痛的。痛啊！爆 TNT 爆炸。嗯。那我会不会死？啊！哇！你在调皮呀、啊？我会不会死啊？调皮捣蛋。哎、欸，龙袭，龙袭、欸！等一下，龙能抓吗？不行，不行啊！你想抓龙？我那时候都想抓那个了。哎呦，真死掉了啦！卡画面啦！卡住了，卡住了，卡住了，跑吗？卡了啊！我躲了。好，我真的觉得刚刚是哈基射到我。真的吗？真的。那再射一下嘛，这样子。感谢小心点，蓝鲸记得录声音看看。哦，对啦。球球。不要走。你砸到。所以你们要现在等龙袭吗？就打到他，就边打，然后吐龙袭啊。那我们要飞低一点啊！你飞个上面，那龙袭就吐上面啦、啊。会死在哪里呀、啊？一个柱子上。看到了。那我看到一个小，我被打的，吐了吐了吐了，吐在哪里？大伙们围过去！不要你动！我没捞到，全部捞到空瓶。他吐中间，他吐中间，他吐中间了。吐中间了。我先把他打到残血。哎。你为什么爆炸啊？我不知道。请问有人射了什么东西吗？我没射东西。我感到非常的抱歉。赢就是你啊！我啊就是你！你不要那边！我把收起来了，收起来。你的武器很危险。很危险。哎、欸，龙骑怎么那么难捞啊？龙骑是要站很近捞是不是？要在旁边捞。可是我贴很近了你，大哥，我才刚来，别杀我！我不要去碰龙了，他进你去碰。我没有打碰龙的意思。我打，等下我龙我打我的，我都是单体技，我都是单体技。不要靠近我，我要捡东西。阿纪哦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。他说，其实你那个你丢中位珍珠，然后直接蹲下就有了。哦。我想说保险一点。哎、欸，我这里有龙骑，我这里有龙骑。啊！哈基，我的营养值。怎么了吗？我想说我的血怎么变这么少？难怪我的原来是我营养值全部掉了。哎、欸，不要打，你不要捞龙骑啊，先不要打了吧。你们捞啊，你们捞，你们捞，你们捞。我都捞到空瓶，我没有瓶子。就大家都没在捞，是不是？我在捞，繁星在捞，繁星在捞，繁星在捞，没了没了。还有十一罐的扣打、嗯，哦，最后了。两、哦、个中介水晶召唤那个是可以用的，113还没修，没修掉，还没修掉，哇！想好了，卡一下，打掉了，可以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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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啊！飞走啦！哎，我爆炸，你我炸死了！哎，是陨月解放的啊？为什么他还有动画？哦，他在这边在。超飞回来再死了，总站在上面。我要这个。我要沐浴精华。沐浴精华。给我。沐浴精华。啊！这个。干！给我这个。吸不到，我只有六等。我也吸不到，算了。我从四级的变成没有等级了。耶、yeah, ！我拿到了。哎、欸，龙蛋啊！你们不知道龙蛋、欸。我需要那个龙鳞，龙鳞。
没有，刚好没掉吧？没有，刚刚没有吗？有有一个一个，好少。他是不是一个才一只啊？一只才一个啊？对不起，不是啊，刚刚掉八个哎、欸，刚刚杰克给我八颗哎、欸，哇，这是这么巧、啊，这应该纯粹水不水而已。好啊，那不用捞了，直接正式来吧，正式场。哦，我拿到一个皮肤奖励袋，换到一个皮肤，那个很烂哎、欸，老实讲、那个是帮特定的东西用不同皮肤，比如帮你的火把上了一些很丑的花纹。好烂哦！对，没有哦，我需要龙鳞，再招吗？没了，你只能再招了。我没有多做，还是我回去多做一些。好啊，好，那回去多做。